这又造反了又啊！又造反了呀！啊，真棒！我说一句答一句，甜甜啊，让一让来。这是成什么样了？这个板子都啊，晒太阳吧来。我昨天晚上带货，然后睡得比较晚，所以我今天进来的也比较晚。昨晚在猫屋待大半夜，干嘛？干嘛可爱的？晒你们太阳吧，我开始给你们打扫卫生了，好吧？三先让一下，你看三你滚的呀！我刚扫了一堆，他打个滚儿。三呀，行了，让一让行了，来，就你这了，行了。你俩人什么时候关系好成这个样子呀？不是让你躺下，是让你让一让。哎呦，真的是，让一下，这里还有，每天扫出来就是毛，还有这种纸屑，主要是毛比较多。能不能让我安静一会儿？好热呀！我跟你说，今天去健身，然后太热了，晚点出门吧。太热！现在已经3点了，我刚出去弄，就是说翻了一下被子，这一会儿晒的我这个脖子都疼了，这紫外线呀！干嘛呀？难道我在你们眼里面就是只要我出现必须得有吃的，把卫生给你们弄干净了啊？下一秒就是下一步就是喂吃的，是不是啊？啊，行，喂，吃点啥？各位主子，罐头就不吃了，那个猫条吧，行不行？猫条啊，我给你们看一下猫抓板哈，真的这个好猫抓板和差的猫抓板就是不一样。这几个猫抓板差不多是同一时间买的，你看这个真的很结实，它除了外边这一层被我家猫给撕掉了，其余的很结实。你再看这个，已经惨不忍睹了。这个也买的特别早，你看也是基本上属于特别耐用的。这个小电视也还可以啊，只是说他们都一直磨同一个部位，就是2个磨的比较厉害，里面什么都挺好的。哎，你看这个又该丢了又。来吧，猫条，来吧，小零食，下午茶是不是啊？狗狗吃下午茶了，猫咪也要。那琪琪啊，能抢到吗？啊，就啥呀？不争不抢的，上面来吃，来甜上，甜上来啊，甜，反应慢慢，你不想吃啊？这边来，阿甜来，过来，甜啊，上，无欲无求的，咋了？不想吃不饿呀？还是觉得我肯定会给你的？哪像这个珊珊和奇迹啊，又是奇迹，没见过吃的似的。哎，你看珊珊光说你就土匪了，真肯定吃，奇迹吃，珊珊吃，奇迹吃，还有这俩呢，是不是？这俩嗦了味就行了，来吧，阿妞儿，阿晴，好，嗦了就行了 ，OK，没了。下午茶就那么简单，简单，晚上吃罐头，好不好？那4位，我出去了啊，你们这享受下午的阳光吧，晚上见，晚上再进来。